咳嗽啊？现在好多人咳嗽，是不是这里都像吞刀片一样啊？还有水泥鼻。那今天必须教你整一个简单又方便的，喝了马上就见效，这里舒服了。现在好多人咳，是不是？对。现在教你做一个用什么材料？盐家都能做吗？能做，就准备橙子跟盐就可以了。现在第一步就把橙子洗一下，放点盐下去，直接搓一下橙子皮嘛。这么出众的功夫还是你来吧，是吧？肯定我来。用盐把表面的脏东西搓掉啊。只要过一下水，然后拿去切，把这个头尾去一下啊。头可以切多一点，尾巴去一点点就可以了。尾巴去一点是为了可以放平它嘛。现在就用筷子来戳一些小洞，戳一些洞的话，它这个盐就容易吸收一点嘛。直接放点盐上去，那用手抹一下它，抹一下，直接就放到这里。我也来一个，好吧？然后就上锅蒸，上锅蒸20分钟，剩下的都是你来。好的。这个回家也可以做给你家人吃啊。只要喉咙不舒服就可以用这个，而且现在这么多人喉咙不舒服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个方法就是凉汤之后都可以弄来喝。哇，这个橙子真的水分好多哈。我没什么文化，我只能说哇塞，好多水啊！到海边也是，看到大海我就哇塞，怎么这么多水？大海啊，全是水。山沟沟出来的，没见过大海啊？不是，是没文化。没文化真可怕啊！把它放到托盘里面去，然后拿去蒸柜。没有蒸柜，那就随便用个锅蒸都可以啦。用锅蒸就可以了，蒸20分钟就可以了。20分钟后就可以清我的喉咙了，喉咙里面老痰可多了。20分钟到了，万哥打开看一下，这个盐蒸橙就已经好了。新鲜出炉盐蒸橙啊，小洋人的这个福音啊。那万哥先吃一个，我觉得是酸酸甜甜的，然后又带点咸味，那个味道真的是别有一番风味。吃下去立马就是觉得这里舒服多了，是不是？对。我最近其实也有一点化痰这种，是不是？对啊。是吧？酸酸甜甜，酸酸甜甜啊，有点咸，有点咸，可盐可甜，对吧？像我一样，真的超级简单啊，超级简单啊！看到没有，满满的。满足。大家喉咙不舒服，记得在家自己做啊，人间清醒，搞钱上瘾。